你家的口罩也是放在冰箱里吗？我也是刚知道，把口罩放进冰箱里面，一年能省下几百的费用。今天呢，就把这个省电小妙招分享给大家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，把口罩怎么样处理一下。远处的望向茫茫萧瑟，西楼的人那去向何方？曾经的梦想还在流浪，也想过要光芒和万丈，碎银几两压住我肩膀，心中的温柔渴望风霜，烈酒抚不平往事惆怅，一杯辛酸又一杯沧桑。人生你是否能听我讲，爱恨离别往事中往常，也想有人去浪，不负人间一趟，找回曾经年少的模样。人生你总是匆忙慌忙，现实有太多残酷迷茫，慌得遍体鳞伤，走到满身是伤，人生道路何处是方向？碎银几两压住我肩膀，心中的温柔渴望风霜，烈酒抚不平往事惆怅，一杯辛酸又一杯沧桑。把这个自制的能够吸冷霜的口罩放进冰箱的冷冻室里面，因为许多的冰箱呢里面容易结冰块，使用这个口罩里面的卫生纸呢就能吸收里面的冷霜，这样呢就可以阻止结冰块，一年能省下不少的费用。好了，今天的小妙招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点个赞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